之前你们都说我的工作室太难找了，所以我就直接开了一家实体店啊。这是我历经3个月才装修完的门店啊，然后今天带大家看一下整体的一个样貌。进门的左手边呢就是我们的前台，然后呢我平时就坐在这里，帮你免费检测故障，提供不同的维修方案，维修报价也绝对公开透明。这里的话是我们2个开放式的维修工位，然后全程面对面维修，公开无套路啊。来让你们看一下无尘间里面的内部情况。设备的升级带来的是质量和效率的明显提高，这也是为了达到更高标准的精细化维修。然后我们每一个工位都匹配了监控了，做到了全程可视化维修。这里能直接看到维修的实时监控画面，根本不用担心有套路。这是我们的2手机展示柜啊，不过目前手机还没有完全进场。等得太无聊的话，你们还可以在店里玩一下我们的 iPad， 还可以抓我给你们做杯咖啡。然后这里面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整个的配件的一个区域啊，然后里面呢就放了我们全部的一个配件。楼上的话，目前就是我的一个整体的一个办公场所了。然后这里的话就是我平时拍视频的一个工位啊，我拍视频全都在这里操作。然后这个房间的话，现在我们还空在这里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什么想法之类的？更好的环境，更好的服务，只为了给大家提供更好的到店体验。位置就在开泰对面人民中路8到10号。温州的朋友们，路过随时进来坐坐，